那我们今天请主办单位的东海学术发展文教基金会的执行长帮我们讲几句话。今天也是这样的，各位来宾做效果非常谢谢大家今天到我们这个文教基金会实作为庆办的这个筹设理财座谈会，大家多了参加，甚至抱病参加了。我们特别感谢我们林董事长，让他今天身体为恙，但是他也到我们现场来了。然后我是邓玉，是东海大学文教基金会的执行长。那执行长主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是执行董事会的决议。那今年董事会呢有一个很重大的决议，今年是我们 PFA 十周年，我们希望借这个十周年呢来唤起效益，也来建筑我们文教基金会。所以呢我们有一个 project， 我们有一个 program， 我们就叫做全民开战筑底吧，就全民开战筑底吧。然后我们有一个目标，今年是十周年，所以我们有一个十全十美来庆十年。然后呢我们希望有千人能够捐千万来听贴画。然后我今天就是想借这个机会唤起各位来赞助贴画，然后大家手上大概会有这一份这个我们的捐款意愿书。好，那大家也不要听到募款就害怕，其实募款呢就是一个心意，赞助百元呢不算少，百万呢，我们也不嫌多啊。我们就是希望大家来回馈比较，来赞助 PO， 谢谢各位。